你叫什么名字？我不是日本人。没有关系，你要是对空手道感兴趣，欢迎来报名。我对空手道没兴趣。那你还站在这里看什么？看热闹啊。热闹？我正在传授正规的日本国术，这里没有热闹。你要是不报名学习，请你走开。这什么玩意儿啊？还国术呢？你说什么？ 混蛋，滚开！你说话礼貌一点。你蔑视日本国术，我这么说话算是客气的。你不客气又怎么样？我会拧断你的脖子。嘿嘿，冷静，冷静。拧断我的脖子？我倒想看看你怎么样拧断我的脖子。这些日子，我正一肚子气呢。你说什么？我不是想和你打架，我是想和你公开比武。 如果你真能拧断我的脖子，我很乐意啊。和我公开比武？不，布鲁斯利，你是不是喝醉酒了？我不容许你受到伤害，不容许。让开！我明白了，你刚才说的是酒话。既然你是在我的酒馆里喝的酒，我原谅你了。我没有醉。等你酒醒了。 你会明白你说了什么。到那个时候，你来找我挑战，我会奉陪的。我现在就想跟你请教。不，今天我只把你看作酒馆的客人。如果你真的那么不自量力，到时候我会按照我们的规矩和你公开较量。走吧，我还要给我的学生们上课呢。嗯。 继续，罗斯，你还不走吗？啊，都是因为你！我这，你这个胆小鬼！滚开！我是为你好，怎么？你这混蛋！我是为你好。 大家听着，今天请我们的武术指导木村先生给大家上课。下月5号是我们学校70周年校庆，我们空手道运动队将在这次典礼上做表演，这是一个很好的宣扬我们大和民族文化的机会。你们一定要刻苦训练，以最好的竞技状态参加这次表演。 让各国学生都认同我们的国术。都过来，围成一圈。嗯。嘿，加里亚娜。 请你写上我的节目，名字是中国武术，或者是写上中国武术、咏春拳都可以。中国武术？哦，又来了个中国武术，我们这儿成了联合国大会了。那怎么了？这次活动不是欢迎有各国文化特色的节目吗？我刚刚在校园里面听见羽田教练和空手道的队员们吹牛，说是让各国学生都认同日本的国术，真是太气人了。 我想让你们看看真正的中国武术，武术的老祖宗在我们中国。布鲁斯利非常欢迎你报名，可是我还是没听懂你节目的名称，能再说一遍吗？中国咏春拳。中国咏春拳，那英语怎么翻译呢？那我就换一种说法，就叫做中国功夫。英语词典里有这个词汇吗？ 现在也许没有，但是以后一定会有的。可是你能用英语把它说的让每个人都听得懂吗？布鲁斯说的是一门打斗的技术，对不对？如果要是门外汉的话，也可以这么说。
既然是这样，那我看就算了。我们已经有了日本的空手道，为什么还需要你的什么拳呢？你的中国功夫还能比日本的空手道更厉害吗？当然了，我想说明的是，日本的空手道正是从我们中国功夫演变而来的。我很欣赏你的勇气，可我还是不知道你说的中国功夫和我们的庆典节目有什么联系。好了，谢谢你。我看这样吧，同学们，可能我说了大家伙儿也不会明白，不如各位看看我的表演，你们说好不好啊？那你就表演一段让我们看看。哎，对，你要是能征服我们，那么就征服了全校的师生了。好啊好啊，谁想跟我打啊？请吧。哪位都行，来吧。去吧去。谁想跟我打？我。出拳！一起上。暴力，不过看起来还不错，那么我也同意吧。好了好了，非常好，好，全票通过，相信我，没错的。木村先生，我刚才听说在这次校庆典礼上表演搏击术的恐怕不止我们空手道啊。哦，还有谁？哦，我看了学生会报上来的节目，有一个表演中国咏春拳的。咏春拳啊，我听他们班同学吹牛说这个人的搏击术还非常了得呢。你马上给我查清楚这个人姓什么叫什么。我已经打听清楚了，我们还见过这个人。他是谁？哈，说起来还真是缘分。上次在酒馆的院子里偷看我们习武的那个小子。哦，就是蔑视我们空手道的那个小子。他只不过是个中国人，叫什么布鲁斯李。哦，是他。这么说，这个青年人真的是个习武的？难道西雅图真的来了会咏春拳的高人？得会会这小子。嗨，什么袭击我？对不起，羽田教练，我没有想到是你在后面拍我。我向来不习惯别人在后面碰我。哼，看来你练过武术。我练过咏春拳。
中国拳术，都是花拳绣腿，还是我们空手道实用。如果你愿意，可以参加我们学校的空手道训练班吗？我可以教你。你教他们空手道会不会太辛苦了？要是你给我发一点工资，我可以教他们，当你们的教练。你很傲慢。是啊，你说对了。雨田教练，你真的要跟我对练吗？不不不，我怕伤了你。你伤了我？嗯哼。哎呦！我跟雨田教练在闹着玩儿。我明白了，好，好，好，明白了。哦。必须要入境，不要管别人怎么样。坐下。如果有人要问我们在美国最流行的搏击术是什么，我们会毫不犹豫地回答空手道。自从日本的空手道传入美国，几乎很快风靡全国，人们对空手道的热情几乎要赶上篮球赛了。而我们爱迪生技术学校早在10年前就有了一支属于我们自己的空手道运动会了。好，下一个节目就是你们空手道表演。嗯，做好准备。好，你们现在就先到那个侧幕的旁边稍微等一下啊。好，好吧。好，好，起立，向左转，起步走。现在这支运动队在雨田教练和武术指导木村先生的带领下，已经比10年前有了长足的进步。他们不光是我们爱迪生技术学校的荣誉，同时也是西雅图的骄傲。加利安娜，你说的更多了。是啊，不要浪费时间。好了，既然大家已经迫不及待了，那我也就不多说了。下面我们的空手道运动队将给大家献上最精彩的也是前所未有的表演，有请。下一个就该你表演的戏了，往出。
知道空手道一下场，你马上就上，好吧？做好准备。哎，你们那组快做好准备。完美无缺的运动队了，请再次鼓掌。下面我将向师生们推荐另外一种搏击术，他的表演者是一位叫做布鲁斯利的同学。他表演的是一种，我不知道用英语怎么翻译这些名词，是一种很怪的武术。我们还是请他自己介绍吧。哎呦，该你上场了。你怎么还不上场啊？快快快快快快点！请，布鲁斯利同学，你的那个什么拳，还是请你自己给大家做些介绍吧。现在这里属于你了，贾莲，请尽情发挥吧。你别走，请吧，请。我还是先表演吧。谢谢你们的掌声。我们中国武术的历史有好几千年了，我刚才表演的只是中国武术其中的一种。很了不起，太了不起了。也许英语对中国武术的表述有些困难，我看干脆给他换一个名字，叫中国功夫。这小子嘴上的功夫倒是比身上的更好。 KUNGFU 对英语来说它是一个全新的词汇，但是我可以肯定，让让让，因为我布鲁斯利。他在说什么呢？往后你们的词典里面一定会出现这个词汇，就是中国功夫。功夫，真没想到如此还是个一流的演说家。是啊，今天本来我不想来，在武术里面最具观赏性的也是最重要的就是对打，可是今天我看了这些表演以后真的感觉没什么意思。看看我们学校所谓的空手道表演，那是什么功夫？站都站不稳，还叫什么空手道？他在侮辱我们。是啊，太狂妄了。我希望，既然是表演武术，那就请羽田教练把他所有的队员都带上来，和我对打。要是能把我打倒，就证明是空手道厉害；要是空手道只是摆摆花架子，被我打倒的话，对不起，你们这些玩花拳绣腿的人以后就不要在学校鼓吹什么空手道，什么大和文化。大姐别冲动，不要下去。现在日本最流行的空手道也是当年我们中国人发明的，不信可以查阅资料。我想把中国武术，或者说中国功夫
让大家见识见识，中国武术永远在世界上是 number one。怎么样，空手道队员，你们敢上来吗？队员，也许和你对打还有点意思。来吧！哎呀，怎么办？怎么办？你可怎么办呢？我能有什么办法？我也没想到会这样。你怎么不拦着他？快！哎非常抱歉，我们不得不加演一个节目。现在这个出乎意料的节目，这个节目叫做中国功夫对日本空手道。是不是和魔术有关系？你想尝试一下吗？不，可以摸摸您的肌肉吗？当然可以。哦，这是肌肉吗？简直就像铁一样坚硬。刚才让你们见识了什么是真正的功夫。罗斯林，你好。
谁呀？怎么是你们？什么事啊？哼，找我干嘛？我今天不是以爱迪森学校教练的身份来找你的。你们真烦！我跟你说过，除了公开场合，我不会跟任何人比武。哼，这是我们的挑战书，三天后木村酒馆实战较量。嗯，我要是不应战又怎么样？不应战的话，哼，从此以后不许你再有空手道的地方卖弄你的妖术。你太霸道了！你居然敢说我们中国武术是妖术？雨田，我告诉你，你根本就不懂武术。布鲁斯利，我警告你，要么接受我们的挑战，要么从此以后安分守己。哼，除此之外，你别无选择。你这样说，看来我真的别无选择了。可是我有一个要求。说说看。我要求你派出你们最高段位的高手来跟我比武，包括你们的指导木村。放肆！木村先生是西雅图空手道最高段位的高手，而你不过是个无名之辈。你怎么敢要求木村先生和你比武呢？没错，在美国我是一个无名之辈，可是我们中国功夫是你们日本空手道的鼻祖，也就是祖先。只有你们最高段位的高手才有资格挑战我们中国功夫。还有，你要安排报馆的记者来观看，我需要一次公开的武术交流。布鲁斯利，你太狂妄了。好，我会安排很多人来看你出丑的，到时候你会爬不起来的，你会自己离开西雅图的。好，我应战。哼，我要让你知道知道，这儿没有你立足的地盘。这是你妈妈让我交给你的，你妈妈希望你到了美国要学会忍，一定要学会忍。真是这么说的？这个家伙简直狂妄的让人无法容忍。我问你，他的原话是怎么说的？他说要我们派出整个西雅图最高段位的高手，或你们的武术指导木村先生。还说了什么？还说，他说他现在虽然是无名之辈，但是中国武术是空手道的先祖，他必须是最高段位的高手才有资格挑战他的中国功夫。木村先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一起上！嗨！向我进攻！这么嚣张，就亲自会会他。不，为什么不？
那小子就是想借与名人过招来抬高他自己，我们绝不能上他的当。再说了，以您现在的名气和威望，怎么能在公共场合与一个无名之辈过招呢？这个狂妄的小子还是由我来应战。他已经向我发出了挑战，我要是不应战，空手道就会留人怯战的画饼，那小子的气焰会更高。要不我现在就带人去好好教训一下这小子，看他还敢不敢嚣张。于天兄，空手道崇尚光明正大，从不是这种下三滥的手段。那怎么办？我应战就是。我要是不亲自出马，我大日本空手道就会在西雅图留下永久的耻辱。我倒要看看这个狂妄的中国小子李小龙到底有多大本事。下面请出今晚的挑战者布鲁斯利。这位挑战者布鲁斯先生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么高大，但他却向我们西雅图最受人尊敬的木村先生发起挑战。不，怎么了？是木村先生挑战我。他说什么？他说木村先生向他挑战。这显然不可能，木村先生是我们值得尊敬的空手道高手和教练，以他的地位和名望，怎么可能向一个没有名声的华人发起挑战呢？究竟谁向谁挑战？有挑战书为证。这好像……其实木村先生挑战的不是我，是中国功夫。对对对，说的没错。这么说，布鲁斯先生，你对这次比武取胜很有把握？哼，至少我不会被木村先生打倒。布鲁斯，不用我师父木村先生动手，我就能把你打倒。你只不过是一个中国人。中国人又怎么样？全世界都知道中国人是东亚病夫。你闭嘴，闭嘴。教训他。木村先生，我尊重你是空手道的高手，我才接受你的挑战。今天的比武，我原来只想与你切磋的，输赢并不重要。可是听完你徒弟说的这几句话，我改变了主意，我今天要把你打倒。我要所有的人都知道，我们中国人不是东亚病夫。好，我向现场的人保证，做出承诺，一分钟之内把你打倒。喂，太吹牛了，真是小龙怎么能现实呢？就是，这不是给自己找麻烦吗？你们觉着我在讲笑话？那好，我把时间缩短到30秒，30秒之内，一定把你打倒。木村先生，告诉所有人，中国人了不起。好，了不起！喊呐！
话。喊！林小龙十一秒获胜。布鲁斯利赢了，我输了。好，好，好！回来了，回来了，回来了！来来来，我们的大英雄回来了。坐坐坐！啊，太精彩了，徐老板，他打木村的时候，居然把时间限制在一分钟。是吗？说这话，我的心都快跳出来了。真行啊！太厉害了，太厉害！来来，坐坐坐，来来，喝茶，喝茶，来来，喝茶，不坐了，不坐了。哎呀，我当时没想到你会那么说，可是我看你的眼神，我就可以猜出来，一定行的。是啊，十一秒啊，十一秒。十一秒，十一秒，这一勇敢。最初啊，我是把时间限制在30秒。说实话，我自己也没有什么把握。真行啊，小龙。那你为什么还那么保证啊？我也不知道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举动。我一听到他说东亚病夫的话，浑身的血一下子就涌了上来。我心里一冲动，嘴上就说了出来。现在想一想啊，还真是有些后怕。我万一打不倒他，我就得离开西雅图了。太厉害了，真行啊，臭小子！说你十一秒钟就把木村给打倒了，我来美国这么长时间啊，从来没这么扬眉吐气过，厉害厉害！木村，你告诉所有的人，我们中国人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啊，了不起！来来来来，先坐下哈，快坐快坐，小龙，哎。小龙啊，我会想办法和报馆联系，我还会和邵先生联系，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所有人，让全世界都知道。就败了，让中国功夫就这么好，真是不可思议。就是，来来来，喝酒喝酒喝酒。我的，我们空手道的天就这样被一个无名小辈给捅破了，让我们在整个西雅图都无地自容了。我说这小子肯定使了什么妖术，不然他能在十一秒之内就把我们木村军给彻底打败，简直难以置信，一定使了什么妖术。妖术也是败了，你们这都是怎么了？难道输了一场比赛就没脸做人了吗？我们学空手道难道仅仅为了赢一场比赛吗？我们经营多年的空手道，就在一夜之间败在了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子手上，他还是个中国人。你想干什么，布鲁斯先生？我想再领教一下阁下的中国功夫。你已经是我的手下败将，你还要领教什么？领教就是切磋的意思。我没时间跟你切磋，因为跟比你厉害的人，你只能用请教。记住，是请教，意思就是拜我为师。不要去领报纸了，要是迟到了，我会失去这份工作。等一等，那我就晚上去找你。谢谢，非常感谢。你在报纸上签名可以买双份奖。哦，真是对不起，我还是一个学生，我送完报纸以后还得赶到学校去上课呢。啊，祝你好运。啊，非常感谢。好，谢谢，再见。
耻大辱！我一定要杀了这个小子！我一定要杀了你！你忘了，空手道是大和民族的文化精髓，我们不是街头流氓。学空手道首先要学会崇尚武德，绝不能胡来。可是我咽不下这口气，输了比武不能再输人格。你们要是谁敢胡来，别怪我不客气。木村君，你干什么去？你们要是喝够了，走时帮我把门锁上，我们等你回来。雨田教练，木村老师去干什么？这么神秘？他一定是去找那个中国小子去了。那我们还喝什么酒？我们都应该去帮他。凭木村老师一个人，肯定不是对手。走啊！站着，坐下。你们难道不知道木村老师是个极讲信义的人吗？他说一个人去，就一定是一个人去。我们想去帮他，只会给他添麻烦的。谁呀？进来。布鲁斯先生。哼，是你？你还真的找上门来了。我不是跟你说了吗？除了公开场合，我不会跟人家比武，更不会跟人家打架。别烦我。我不是来跟你打架的。你分明就是来找麻烦。我是来向你请教的。我没时间陪你。可是早晨在动物园的时候，我说过晚上我会来找你，你没有拒绝。我说过了吗？我在忙着考试的事情。布鲁斯先生，我真的不是来找麻烦的，我只是想弄明白一件事情。在我的心目中，日本武术才是世界上最好的搏击术。不瞒你说，两年前我也和一位来自中国的自称是大师级的武师交过手，我轻而易举的就战胜了他。在我看来，中国功夫虽然神秘，但它多半是华而不实的表演，和我们注重实战的日本空手道、柔道相比，它永远处于下风。可是你这么年轻，却在11秒内打败了我，我想再次见识一下神秘的中国功夫。你可以多看书。功夫就是中国拳术，有5000年的历史，被公认是日本柔道和空手道的鼻祖，老祖宗。这并不重要。我是想请教你的中国功夫，我说过是请教，是拜你为师的意思。我就不明白，你说你为什么这么贱骨头？贱骨头？我不明白。我更不明白，现在我打赢了你，你应该想尽办法再打赢我，可是你却要拜我为师，怪不得你们日本的武功没有什么长进呢。我还是不明白，请教。我告诉你，以前在香港，我打赢了一个叫布莱尔的英国人。我打败他以后，他也是主动的要跟我和好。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知道什么叫贱骨头。我不管你是东洋人还是西洋人，你就是一个贱骨头，明白了吗？布鲁斯先生，请你务必满足我的好奇心。你这个日本人还真是有心呢。好啊，我就跟你过几招。但是我跟你说啊，绝对不是跟你打架。谢谢。
木村，拿好架势，你就准备来吧。来吧，嗯。我们既然是切磋，我不会伤到你。放心，来吧。干什么了？速度，你出手的速度比我快一倍。除了速度，我还在你出手前就看透了你进攻的意图。难怪我的每一次进攻都会受到你的反制，就算我有再强的攻击力也无济于事。哼，你呀，把我的功夫说得也太神秘了。那就是你的训练方法和别人不一样。你这话说得有道理。其实在搏击当中，要是技术发挥得淋漓尽致，就必须具备两点。第一，就是在你出拳的时候要有腿击的力量。第二，踢腿要像出拳一样快，轻巧。要做到这两点，就必须要经过特殊的训练。干什么？我要拜你为师，务必收下我这个徒弟。快起来，绝对不行。为什么？你的年纪比我大，我不能收你为徒。年纪不是问题，小龙师傅，我虽然习练多年空手道，但从现在开始，我诚心诚意拜在你的门下，学习中国功夫。可你是日本人，武术不应该分国界的。不行，绝对不行。跟你切磋可以，我不能收你为徒。这那么多黑人，那么多华人，下等人，你给他下跪，你让我们以后还有什么脸面跟你学习空手道？你这个软骨头，你比那些下贱的华人还下贱。为什么？啊？为什么？你为什么要这么做？他的功夫的确比我们空手道厉害很多，和他交手我没有任何机会。可我们可以请更高段位的空手道高手来为我们雪耻，可是你却给他下跪啊？为什么呀？虚心学习人家的长处，才能提高我们自己。我就是要拜他为师。
什么？你要拜那个中国小子为师，学习中国功夫，你是这么说的吗？我是这么说的。哎呀！拜他为师，从此以后你就是空手道的死敌。于田先生，如果你喝多了就请回吧。呀，你没有资格指责我。于田先生，如果你觉得我给你丢脸了，你可以带着学生离开。耻辱，奇耻大辱！你的成绩是最好的，没必要把所有精力都放在学习上。你不是每天要送外卖和报纸吗？你就把这个时间用来教我们功夫吧。我得准备考大学，我还得去赚钱。再说了，中国功夫可不是好学的。你把工作辞了，我们向你付学费。不不不，这可不行。再见。哎，布鲁斯利，为什么不行啊？你们知道吗？中国功夫要从脚练起，我每天晨跑要跑10公里，风雨无阻。如果你们真想学中国功夫的话，不妨也试一试从跑步开始。你们考虑一下，能做到吗？每天跑10公里，那太对不起我刚买的车了。哦，这听上去很难做到。那我建议你们去学一学空手道吧。空手道已经被你打败了，为什么还要让我们去学空手道呢？因为空手道非常容易。看你们现在的样子，只能学学空手道了。敢跟我跑吗？哦，他每天能跑10公里，为什么我们不能？走走。走，哎，布鲁斯，能歇会儿吗？当然可以，还能坚持吗？才跑了一半。我早就说过你们不是学武的材料，看来木村真的放弃了。我并没有放弃。你的毅力真是比我的同学好多了。我不明白，你还不死心？我说过，一直到你答应收下我这个徒弟之前，我天天这个时候都会在这里等你。我也跟你说过，我是绝不会收你这样的人为徒。而且你是一个学了很久空手道的日本人。布鲁斯先生，如果你不收下我这个徒弟，你的目标就不会实现。你知道我什么目标吗？你不是想让你的中国功夫成为全美第一的搏击术吗？说的没错，那你就应该向日本的空手道和柔道学习。向他们学什么？经营之道。现在美国的各大城市都有空手道和柔道的武馆，就连你们学校也有空手道社团，可见日本的武术在美国多么盛行。空手道和柔道正是通过全美数以百计的武馆才得以普及，
成为家喻户晓的搏击术。以我看来，你不但要收下我这个徒弟，还应该收更多的徒弟，才能使你的中国功夫在美国发扬光大。哎，这方面我还真是没有好好想过。可是我还要去领报纸。再见。哎，我跟你说，从明天开始不要在这里等我啊。那是我的事。那我就改道，我不一定非要经过这里。那是你的事。你随你便了。你脑子是不是有毛病？不管你怎样认为我，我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就是一定要拜你为师，学习中国功夫。嗨，我说木村，我真是不明白，你已经练习空手道这么多年，为什么还一定要跟我学习中国功夫？你这个人为什么这么固执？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固执，也许是我需要通过学习更好的武术来提高自己的信心。听上去你有不同寻常的经历。普鲁斯先生，我想请你去我的酒馆坐坐。好啊，你等着，我一定去。在你的脑袋里投了原子弹？是这样的，就像是美国人在日本的广岛和长崎投原子弹一样。可以这么说。太精彩了，我知道为什么你们把美国人当大爷了，是因为他们打败了你们日本人。我父母都是早年的日本移民，我也是在华盛顿州的一个小镇上出生的。二战爆发后，由于日本偷袭的珍珠港，美国人对日本人的敌视情绪高涨，这种仇恨自然就转移到在美国的日本侨民身上。我在学校里常常遭到殴打，离开学校躲在家里不敢出门。后来我们全家都被送进了集中营，在那里关了5年。5年啊，多漫长的日子。是这样，直到战争结束，我们全家才被释放出来。作为战胜国，美国民众并没有因战争的结束对日本人的仇恨情绪就减退了。刚走出集中营的我，为了生存而四处求职。可每当我表明我的日裔身份后，马上就会被轰出大门。很多年，我只能靠街头小贩维持生计，最后开启了这么一家小小的酒馆。你这个酒馆不错。是啊，这里是我唯一的希望，但是这很不容易。
你知道吗？我一度情绪非常低落，几乎失去了活着的勇气。多亏空手道挽救了我。你是说空手道挽救了你？是。是通过学习空手道，我才重新树立起信心。我这里集中了西雅图最好的武术人才。哎，现在我看到了你的中国功夫，让我看到了我梦寐以求的武学境界。在我看来，武功不仅仅是一种搏击术，它还是一种世界观。武术能鼓舞人的勇气，还能改变人对生活的态度，所以我的脑子里简直就像扔了一颗原子弹。小龙师傅，我真的想拜你为师，学习中国功夫，这样我的后半生才会有点意义。原来你的经历不同寻常，看来你这个日本人要让我自食其言了。自食其言？我不大懂你的意思。哼，我这个人是说到做到，我说过永远不会收你为徒，但是听了你的经历以后，我打算收回这句话。多谢师父。起来吧。咏春拳讲究的是中心线，无论是进攻还是防守，目标都是中心线。这下你明白了吧？这就是中心。如果光用手臂打不着的话，还可以加上身体。再试一次。慢一点，慢一点。这防守同时进攻，保持中心线。再来一次。好，你要记住，防守的时候我们要用身体的力量，不能光用手的力量。像这样。哦，明白了吧？明白。再来。这个酒店就是你的家了，你可以在任何时候来。小龙师傅，你不能在那个地方再住下去了，你应该住美国最好的房子。呵，还要盘腿啊？我不习惯。哦，师傅，请。谢谢你的吉言。现在我们相互为师，我在你这儿也学了不少日本拳术的精华。啊，不敢不敢，你是我的师父，永远都是。我说过了嘛，我们相互为师，以后你别叫我师父，我也不叫你师父，我还想跟你学学空手道的知识呢。比起你教给我的，我这点东西简直微不足道。我喜欢你的咏春拳，我也研究过很多中国武术的书籍，但是你的咏春拳很特别，有很多招式
我在书本上看不到，有些招式真是琢磨不透，我查了很久也查不到。你知道吗，我喜欢把中餐西餐搅在一起吃。哦，我意思就是我这个人门派观念不强，只要是有用的东西，好的东西都该拿来用。是这样，这也许就是你为什么让我这么着迷的原因。说句心里话，你的咏春拳，我很难在书本上找到它究竟属于哪个门派。乍一看是咏春拳，可是你的滑步像拳击，还有点像跳恰恰舞那么潇洒。你出拳的方法也很特别，不是书中描述的咏春拳的方式。再有，当你起脚时更完全不是咏春拳的路子，是红拳吗？还是南拳？我搞不明白。你真是个爱琢磨的人。哦，您在夸奖我。哦，对了，小龙师傅，你有没有想过在这里办一个咏春拳武馆呢？我当然想过，可是并不容易啊。如果有朝一日中国功夫的拳馆能像空手道、柔道一样在美国遍地开花，那就好了。中国不是有句谚语叫千里之行始于足下吗？可还有一句话叫万事开头难。或许我可以帮你。什么？帮我开武馆？我这个小酒馆行吗？你说什么？变成武馆你吃什么？不行不行，不说这个了，我还要准备考试呢。好，祝你考上一个好的大学。小龙师傅，请。